Hello， 大家今天晚上好。今天时间是2017年的2月1号至2号的夜晚。是的，我是阿曲，那欢迎大家来到今晚的电台时光。对的，最近看到一个小观众，对，应该都是小观众吧。对，叫做 Yui 吗？对，你的名字是这样念的吗？他是新来到这个电台的新观众，这样也很开心，他会喜欢这个系列。那他稍微提了说可不可以做恋爱这个主题，那也还蛮 touch， 可能二月的一开始，我不知道，我突然间觉得很适合，然后怎么讲，可能又会到了二月14号情人节，我觉得就是一个不知道怎么说，就是刚开始，然后有一种是的，我们可以聊聊粉色的泡泡的画面。对，那我们今天就开启这个主题好了。我们已经闲话家常太多天了。那也很感谢，就是大家一直听我说那些没什么意义的闲话，然后也很开心。对，就是这样子一路一个月过来了。好可怕哦。对，一直录着那些可能以后的黑历史，然后放在 YouTube 上，然后算了啦，这就是所谓的每日日记，然后让你我可以回顾的地方。好，今天的主题是恋爱事实。大家谈过几次的恋爱？虽然我一个朋友他一直说很想要交女朋友，可是恋爱这东西很难说，很多东西都包括，不管是你关于你的偷偷喜欢的单恋也好，还是真心跟一个人在一起，曾经有一段美好的时光，然后即使你们现在已经不在一起了，还是你现在是时常丢着闪光弹闪瞎别人的幸福的一对，还是不管到最后心是老夫老妻的协和感的，你们都是存在这个主题的一块的人。那该怎么说呢，就是人啊，会谈恋爱很棒。对，我觉得恋爱是一个还蛮棒的事物，虽然它可能之中带来的痛苦会比平常你感受到的一些情绪来讲还要来得高。我不知道，可能是阿徐算是一个缺爱的孩子吧，所以一直在磕磕碰碰之下，就是会很想要找到那个可以一直走下去的那个人。那很不幸的是至今为止那个人或许还没有出现，那也很感谢那些以前陪伴过我的人，有他们，虽然他们对我真是，对，大家都有青春年少的时候，我相信他们的对我做的那一些，我成就了他们成长，那或许我也得到了成长，不能再说可能说自己就一定没有错。我觉得两个人走到可能会分手的境界，都是一种一定是双方的责任。对，可是有的时候也不要太苛刻自己啊。对，有些人就是单纯的为了渣而渣的人的话，对，那种人就是你知道，不是时候未到，就是对他不会跑掉的。然后感情在这种东西，看他欠的越多，我就相信他以后看你要怎么还啊，哈，对，稍微的怨对一下。
BGM 如果用得太热血的话，也会太让我的情绪起伏太大。对，天哪，好可怕，好可怕的季节性过敏哦。好，稍微沉思一下，我们现在应该讲什么，理清我的思绪。毕竟阿徐在讲主题的时候，大家一直都很希望我不要有剧本，对，然后我也就是，好吧，染癌发作的话，其实我也不太想有太多的钳子，对，随心所欲吧，反正我们就是一个随心的电台。那看到现在的观众，虽然一开始我发现应该是说，我活着的活人的观众，虽然我预测有800个人，那这800人还会在自己去选择说到底要喜欢哪一个部分。毕竟阿徐是玩 RPG 游戏起家的，所以基本上现在做这个电台，对，是希望跟还活着的人互动。可是有一些人还是不想要听阿徐废话，他就是单纯来看游戏的人，所以对，剩下的活人又更少了，然后这不是重点。然后那个什么，对，恋爱啊，我想问大家一个问题，大家对初恋的定义是什么？我一直很百思不得其解，是现在大家平均认定的初恋的定义叫做是第一个在一起的对象。我觉得这个词对阿徐来讲有点稍稍的费解，因为我如果要去辨别这件事的话，一定会被反驳。如果你不是在一起，你那哪叫初恋？我觉得这件事根本就是有点是大家现在约定成熟的一个新的定义词。我觉得不能这样说吧，如果以前那个年代，对啊，我们是现在才可能恋爱比较自由比较开放，那以前那种媒妁之言，那父母亲说的就算的那种状况，那以前的可能那种纯纯的爱根本连在一起都没有在一起，他们就不叫初恋吗？我觉得初恋的定义啊，对阿徐来我来讲应该是第一次体会到所谓的恋爱的悸动。恋爱的悸动，然后那种小鹿乱撞的感觉，或许就是属于你的初恋。我觉得初恋这个定义应该是由你自己去定义的。对，活到现在，我每次谈到这个话题，我已经被好几次这样子纠正，就是他们强迫我一定就是只能认为我第一个交的男朋友那就是我的初恋。我突然间觉得有点感伤。对，我好啦，对，阿喜的第一个男朋友现在想想回忆不是太好，可是也很感谢他让我成长。对，我一定有很多不足的地方，虽然他有他很不足的地方。对，谁没有年轻过？那不要说好像都是自己付出的比较多，很多很多事啊，这就不讲了。对，这不是把我的八卦挖出来，这是我们聊今天的主题。对，那阿徐还记得第一次有过真的就是开始小鹿乱撞的感觉，是在高中。对，哇，天哪，第一次有就那种好害羞好害羞的感觉哦，粉红色的泡泡，然后那种颤抖不已，不知道怎么说的那种电流感，对不对？哇，我就是喜欢这个人，没有理由的，就是喜欢。对，撇除掉，我不知道大家现在的年龄层是怎么样。对，以前小时候，我小时候的时候，大家也会在那边说，哎，你喜欢谁啊？好，怎样怎样的，像是国小那个年纪的。我不知道你们现在的小朋友的思想
成熟到什么地步了。对，以前我们来讲，那种讲讲真的就是讲讲而已。对，然后真正我觉得所谓的有到小鹿乱撞的感觉，我或许真的察觉到这个心力的时候应该是高中的那一次。对，这是对我而言啊，每个人都有每个人的定义。那对，突然间该说什么？好，恋爱哦，恋爱两个人在一起绝对可以很幸福的做很多很多事情。那我们尽量讲美好一点的好了，不要让大家不要对这太绝望。可是要讲这个好像只能把自己的八卦黑历史都挖出来的感觉，怎么会这样？我是不是挖坑给自己跳啦？对，你们这不是啊，现在又有点可惜，这不是 life 的方式。你们啊，留言都自己把自己的黑历史给扒出来，还是谈谈你们自己的八卦啊？哈，对，如果以好恋爱来讲，那现在会比较多元化，大家都会说要多元成家。阿许一度有很思考过这问题，因为在应该是说18岁以前，这应该是研究显示对不对？就是可能你还没有在定型之前，你不太能确定你真正的性向。对，那阿曲曾经也有对我自己很要好的朋友有迷茫过，就说我会不会真的喜欢女孩子之类的。不过后来好像应该不会说不至于，或许如果真的我哪天真的跟一个女孩子在一起了，只是现在以我的想法来讲是那样的人或许还没有出现。对，因为我觉得这种话不用说的太死，性别只是当初生下来给你的那个身体造就了后来，那并不代表一切。对，我怎么觉得好像又稍微扯远了。我非常印象深刻，就是我的国中的健康老师说每个人都是双性恋。对，只是差别于在于偏哪一边比较重。对，那如果你今天不是双性恋的话，你就对你的同性不会有所谓的审美观。这点来讲，以这样简单的讲法来讲，我觉得是蛮可以被认可的。好像也是的那种概念。对，那好，就是对阿曲，我自己是不排斥啊。只是或许虽然我很独立，但我毕竟没办法，我就是生在一个女孩子的身体里，然后就会有女孩子的小女人的心灵脑袋，所以有的时候虽然我很独立可以做很多很多的事，可是我真的需要一个肩膀。对，有的时候可以撒撒娇啊还是怎么样的，对，满足一下我可能要干嘛的状态这样子。那好啊，稍微分享一下那个好了。对，既然说到恋爱，也有追与被追的故事。这阿曲我都有。阿曲是一个，如果我今天喜欢一个人，我不会去 care 说那个人一定要来追我。如果我真的喜欢那个人，我去追他也无所谓的。对，因为两个人在一起没有一定要谁，反正就是要有一个先主动嘛。对啊，那如果我今天已经喜欢上一个人了，他不喜欢我，那是不是就应该是由我自己出击呢？对，不然你这份爱就只能，还是你这份喜欢就只能默默的
默默被埋藏于你的年纪、回忆、岁月之中，然后没有一个结果。我还蛮感谢我自己年少轻狂的时候做的那些傻事，对，虽然好像都没有成功过，可是我觉得现在想想好青春哦，我不会觉得对不起那时候的自己，就是那个时候我的我就是那么天真那么傻，一昧的只是以为喜欢就可以决定一切，我做那么多或许对方可以看我一眼，就这样而已。对，然后好，分享一个那个我国中的小小的那种，对，小插曲好了。对，这个其实阿徐算是在国小的时候就是那种所谓的班上的恰杂啵，可是这种或许就是在男生中算是还蛮有那个人缘的，就是可能说如果真的说哎喜欢谁，可能十之八九大家不知道为什么都会说我。我觉得这是一个很可爱的状况，还是小时候的阿曲长得比较好一点，然后现在长歪了，就对，你也知道的。好，那扯远了，不要先自己把自己先推上去一点点。对，那那个什么，哦对，就是国中的时候，还记得我，天哪，我的那个情绪太高昂的话，我想要咳嗽。好，那个什么，对，我国一的时候是学艺鼓掌，然后学艺鼓掌每天要做的事就是有一件事非常重要，就是所谓的教师日志，对，每天都要去拿，每天都要找回去，非常非常非常麻烦的东西。那还有记得就是那时候做了像是布告栏啊，那都是那根本没有关系啊，扯远了。对，反正就是情况是这样的啊，因为要写教师日志的关系，在我总是在同学们走后，我会留下来默默的一个人待在教室里，把所谓的教师日志写完，那离开，然后对把它交回去这样子。那时候我们班上的有一个男同学，他就会默默的也会留下来，默默的陪我写完，默默的可能我离开的时候跟着我一起离开。对，这时候没有想太多，就是或许感觉到一些什么，不过当初倒是没有想那么多，也好像毕竟阿许刚才说我的第一次的那个感觉是在高中，对，所以对于我那个年纪来讲，我反而没有想那么多。或许你感觉到一点粉红色的那个青春的泡泡，可是你不会有太大的想法，然后那一段过往就过去了。对，不过还蛮，现在想想还蛮会稍微的嘴角小小的笑了起来这样子，就是我觉得那一段往事还蛮可爱的。对，对于我来讲的话，曾经有一个人在我那个年纪曾经对我陪伴过我这样子的时光，对，不管怎么样想都是蛮温暖的一件事的。那还要说什么，对，还要说什么，可以讲很多很多很多，总之该说完蛋了，就是太兴奋。
然后一直咳嗽，我的那个什么要后期要剪掉好多东西哦，疯狂的咳，好讨厌哦，闭嘴，我的咳嗽。好，那个什么，好，那个什么，好，说说你们，如果追人的话会怎么做？追人的话，可能第一，要很明确的告诉对方你是喜欢他的状态吗？吗？我不知道欸，我喜欢一个人，我基本上会让他知道我是喜欢他的，然后在这之后可能就会做很多很多的想法，就是很想要让他更注意到我，然后会做很多很多的礼物啊，然后很多很多的关心啊，虽然这如果多的话就会变成变态还是跟踪狂，诶，没有，也没有到跟踪狂，就是到那个什么，可能就会烦人了一点，如果对方真的对你没感觉的话。对，可是至少我觉得如果是我来讲的话，我一定在他们的青春，我刚才讲到的是别人给我的，那我现在我做的，我相信一定在他们的人生中有留下些什么。对，阿许就是有做到至少那样的份，我觉得啊，至少有那样分量的状态，就是有一个女孩子曾经那么喜欢你，织了一条围巾之类的，曾经很喜欢你，然后在情人节的时候把所有自己喜欢的零食装箱在一个箱子里，画了一本画册，介绍所有的零食跟他祝贺情人节快乐，这大概是阿曲做过的事情吧。对，比较很认真的准备，然后很真的是一头热，你知道吗？就是哇，现在想想就是哇，我怎么那么的有毅力去做这些事情，你知道那真的是要好一直好几天好几天没有办法睡觉，很努力很努力的靠自己的那一份小雀跃把所有的事情做出来。对，然后其实我觉得我很容易，因为我刚才说到我觉得我是比较缺爱的孩子，那在这一块我觉得我自己会比较吃亏一点，在于如果感情的状态下一直在付出的人，因为接收者很容易会变成觉得是理所当然。对，如果有一个人一昧的一直对他好的话，所以或许这就是之后我可能真的在一起的对象，怎么说，就是可能我们的付出越来越不成比例的时候，感情一定会崩塌的，除非你有办法做到圣人，就是完全你不要求回报，就是一昧的付出的话，对，一个愿拿愿爱到极致，那也还蛮厉害的。对，感情上有很多很多的形式，绝对不止一种，已经是千千百百万万种。那我觉得自己要选择一个你自己喜欢的方式。阿曲已经在思考，就是说，因为真的一个不对的人的话，你不如单身。真的，就是我相信，如果大家都是有过来人的经验的话，会真的会这样说。对，你值得把那些青春美好经历浪费给那些属于真正对的人。对，不然就是所谓的帮人家养老公啊，帮人家养老婆啊，你把一个很好的对象送给别人。对，用你的那些岁月你的精力
成就了一个美好的事物，可是到最后不是你的，其实还蛮难过的啊。对，嗯，不过或许你换个角度来想，你的那个他也是因为这样子，他才有办法成为你的他，出现在你的面前。对于我这个年纪来讲，我已经也经历过了，然后也可能，朋友之间看太多了，我觉得不一定太执着，尤其在于我这个年纪，而且是这个世代，基本上会周遭会结婚的朋友还蛮算是一个现在社会现象吧，就是大家太爱先上车后补票。我大概有九成现在目前结婚的朋友绝对都是先有后婚，对，因为有孩子才结婚，我觉得这是还蛮吊诡的一件事。对，应该是你们真的已经确定好在一起了，那如果真的有一个孩子是你们愿意两个一起承担的，而不是可能有了孩子那我们就结婚吧。对，我觉得先后顺序有的时候还是有点落差，因为的确如果你们本来就做好这个计划，那不管先后顺序怎么样都是好的，可是对于某些人来讲就会像是赶鸭子上架，那对一个孩子来讲何其不公平，因为你们的感情状况如果不稳定的话，可能就会影响到那个孩子。对，好，这又不是恋爱的重点了。对，怎么会越想越现实呢？对，而且已经坐着就是顺其自然。对，主要就是我觉得如果你我像我缺爱，我就一昧的希望别人去爱我，可是你自己都做不到爱自己的时候，你会渐渐的迷茫。你不把自己呈现在一个很完整的状态，就是缺一角的故事。对，那个球球有没有？大家应该看过那个绘本。大家尽量把自己变成一个圆，然后找到属于另外一个圆，你们可以一起滚动，而不是一定要两个人都是缺失的角，去互相的砍在一起，两个人没有办法分开才是一个状态。或许那样不错啦，可是比较完善的话，的感情的话，希望大家都可以更加的让自己完美，不是完美，就是更加的成长，让自己可以有足够的担当去负担些什么。对，让你的感情不会是很容易走到一个很不协调的状态，然后可能就是所谓的聪明人绝对可以把一些事情处理的或许就不用那么糟糕，有些事情就不用发生，你们就可以过得幸福美满之类的。对，反正我已经过着如果就是那个人一直不出现也没关系，可能40岁去相个亲，然后找个伴度过半生也不错。我现在就是抱持这样的心态了。对，虽然我不会去想说一定找不到那个对象，只是我觉得我以前为了那些人浪费掉太多太多的时间哦。对，因为我只要一谈起恋爱，我绝对就是一个笨蛋，智商绝对为零，然后以对方为重的状态下，没有把自己所有事情都延后到最后。可是如果对方离开了呢，那你就什么都不剩了。
然后，30分了欸。好啦，那我觉得，我又跑题了。大概是我觉得这 BGM 放的不好吧，你知道，我如果今天讲电台，一定都要有一个很棒的音乐，我觉得我才可以融入情况，不然我觉得我有一种该怎么说，就是一种不搭嘎的协调感，我觉得我一定放错音乐了。对，然后希望这个今天讲的话有回答到你想要听的东西。对，如果还有特别想要听的，依旧可以留言给我，我会再稍微的拿出来说说。对，今天已经讲了三十多分了，而且还要还咳嗽了几次，情绪太高昂的话就完蛋了。对，还是我觉得可能我不自觉的一直在用女生的声调讲话。等一下哦，对，我一直用女生的声调在讲话，我应该把声音压低，压低的话我就不会那么的，为什么我突然间要用女生的声音讲话，我不知道欸，突然间因为在说恋爱吗？我应该用这样的声音讲话才是我最近的日常啊。天哪，被影响了。对，要回复女孩子的心态才有办法讲这个属于我的话题，是不是？天哪，好啦，那我觉得我们今天的电台时间就差不多到这里咯。那一样就是欢迎大家有什么想法跟建议都可以在电台留言板留言给我。对，留言板吗？下方的留言给我，怎么讲会比较好？留言板好像是以前那个聊天室聊天板，那个叫做什么来着的？哇，好青春哦！现在小朋友可能都不知道以前发生了什么事嘛。国小的时候，我们那时候在玩，对，玩留言板，哇，放歌，然后很多很多东西，然后灌水，对，天哪！就是现在 Facebook 为主的孩子们不太懂的年代。然后怎么说呢，就是对，今天时间差不多了。对，那也欢迎大也谢谢大家今晚的收听啊。对，虽然我们一直营造在于好像一定要把它压在于晚上的讲法，天哪，又入到没空间了。对，最近在玩阴阳怪奇谈，占了太大的容量哦。对，讲到一半，对，就是是不是我们思考一下，虽然把主题是定在半夜，我们营造在半夜的主题去讲些什么，还是我们就把这个东西给拿掉，变成每日常这样子。虽然我当初想说在半夜，那我们开头我一直都是那种欢迎几号之几号的夜晚之类的，我不知道欸，很多事我们都可以讨论嘛。对啊，记得跟阿徐多多聊聊你们的想法，你们的意见，还有什么有的没有的。对，觉得这个电台做久，我觉得我现在就有点像是在训练我的台风，只是你们现在的互动就是留言，可是如果以后能做到 live 的话，就变成是即时的打字给我这样子，很棒啊，对不对？我越来越有那个感觉了。为了以后而做准备的一切这样。我不知道欸，反正我觉得直播一定很有趣，那我以后一定会尝试看看，因为目前还没有办法。好，那对，说要个结束就又开始拖台前了，
嗯，好啦好啦，大家晚安咯。对，那也希望大家今晚有个美好的夜晚，祝好梦。那也希望下次的电台再见哦。那今晚就到这里了。是的，我是阿奇，拜拜。